福建是白茶的主产区，也是白茶的发源地。中国白茶在福建这句话辐射的地理范围包含了大部分的闽东和闽北茶区。福鼎、政和、建阳、松溪等地皆有出产白茶。政和原名官吏，相传宋徽宗喝到此地所产之茶大为赞赏，后将自己的年号政和赐予了他。政和成为全国唯一一座因茶得名的县城。